汉语常用比较句式。姐姐的自行车比弟弟的更大。姐姐的自行车比弟弟的更大。弟弟的自行车没有姐姐的大。弟弟的自行车没有姐姐的大。爷爷的年纪比奶奶更大。爷爷的年纪比奶奶更大。奶奶的年纪没有爷爷大。奶奶的年纪没有爷爷大。鸡蛋比葡萄更轻。鸡蛋比葡萄更轻。葡萄没有鸡蛋轻。葡萄没有鸡蛋轻。西瓜比苹果更重。西瓜比苹果更重。苹果没有西瓜重。苹果没有西瓜重。汽车比公共汽车更快。汽车比公共汽车更快。公共汽车没有汽车快。公共汽车没有汽车快。女的比男的更年轻。女的比男的更年轻。男的没有女的年轻。男的没有女的年轻。姐姐的成绩比弟弟更好。姐姐的成绩比弟弟更好。弟弟的成绩没有姐姐好。弟弟的成绩没有姐姐好。爸爸比儿子更高。爸爸比儿子更高。儿子没有爸爸高。儿子没有爸爸高。室外比室内更冷。室外比室内更冷。室内没有室外冷。室内没有室外冷。书比笔更多。书比笔更多。笔没有书多。笔没有书多。相机比手机更贵。相机比手机更贵。手机没有相机贵。手机没有相机贵。饺子比蛋糕更便宜。饺子比蛋糕更便宜。蛋糕没有饺子便宜。蛋糕没有饺子便宜。兔子的耳朵比猫更长。兔子的耳朵比猫更长。猫的耳朵没有兔子长。猫的耳朵没有兔子长。